婆当拍击摄动，红是夜火弱小的震动，在此一刻火光中，这个偶遇重复及重感触的一份内控，我像红人掠过一样情动，梦碎在夹脚筋，来让你清楚我真的难舍心爱人，我痴心更痴心，连人共用也心痛，万重连词悲感，即将有事发生，身份对调发生，我从他乡来，外闯天涯，只相连过客，魂觅归途。我他天唔识得三字，真系要读书先啦。咁你叫咩名？我叫马伦。如果讲晒我个名嘅话，就叫不雅啦。不过我有个外号叫托灾，系木村人士。木村托灾。